很多人可能外表是20岁，可是体内血管已经80岁了，老态龙钟，命不久矣。那么想要年轻该做些什么？小编告诉大家，想要年轻就要经常给血管洗澡，每天洗一次，血管干净，99岁都不老。血管老化的四大原因千万别错过。一、坏心情伤血管。瑞士专家最近证实，精神压力可引起血管内膜收缩，加速血管老化，增加心源性猝死的风险。二、运动少，血管垃圾多，长期不运动，血管内的垃圾会逐渐累积，形成粥样硬化斑块，这个不定时炸弹还会影响到毛细血管供血，并且随时可能被引爆。三、餐餐大鱼大肉，血管容易堵，常在外面应酬，餐馆里的菜肴多用高油、高盐、高糖和浓油赤酱炮制出来，导致血管里的脂肪越来越多，容易将血管堵塞。四、一天两包烟，血管易中毒，吸烟是导致血管发生故障的元凶之一，哪怕你身体再好，一天两包烟也肯定会给血管留毒，让它一天天脆弱下去。美国科学家50多年的研究表明，每天吸烟20支以上，冠心病风险会增加2-3倍。血管健康与否决定我们身体是否健康，因此想要青春永驻，首选要让血管年轻。那么如何给血管洗澡呢？血管洗个澡，健康活到老，每天洗一次，血管干净，99岁都不老。管老人就老，人体就像一棵大树，血管如同根系，它们保持年轻，人才能永葆活力。给血管洗个澡，健康活到老，赶紧行动起来吧。这三种食物给血管洗个澡，这三种食物是血管的保护伞，常吃这三种食物，血管年轻不会老。黑豆，血液循环催化剂，黑豆是一种神奇的食物，可以帮助血液循环，这都要归功于黑豆中所含有的花青素，这是一种多酚类物质，对于血液有良好的保健作用，而且极其容易被人体吸收，效果不可小视。荞麦面，强韧血管，荞麦的营养钠是相当的均衡，特有的赖氨酸、色氨酸、蛋氨酸都是血液健康所必须的氨基酸，被称为不折不扣的完美食品。除此之外，荞麦中还含有血液循环所必须的维生素 B1， 促进代谢的维生素 B2、 胆碱以及烟碱酸等物质，这些营养成分可以改善净化血液，强健血管。卷心菜，血管更加有弹性，卷心菜对于血液健康可说得上是绝对功臣，其除了会有维生素 C、 钾、钙、膳食纤维之外，卷心菜还具有强抗氧化活性的异硫氰酸盐，以及稀有的维生素 U 和维生素 K， 保护血管黏膜，加速血液循环，让血管更加坚固有弹性。运动给血管洗澡，生命在于运动，运动是永恒的话题。首先，运动可以很好的锻炼血管，提高血管运输血液的能力，延缓血管的病变，使血管更年轻。名医池谷敏郎以他行医多年的经验，发明了一套体操，动作简单，不需要任何器材，每次一分钟就能达到健身，降低血管年龄，并能有效预防心血管疾病。这套操就叫原地小跑步体操，这是池谷敏郎耗时30年心血所发明，只要一点时间空间便能进行的简单运动。不管你是学生、上班族、家庭主妇或退休人员，随时抽个空在原地小跑步一分钟，一天三次，据说一周后血管年龄可降低9岁，还能强化骨骼、肌肉。做法，首先放松肩膀，
手臂自然摆动，但腹部需用力挺着，脚尖垫起来，用跑步的方式原地小跑步，一天三次，每次一分钟。功效：进行原地小跑时，能血液循环会加速活化，制造出能够修复及扩张血管的一氧化氮，能够有效预防动脉硬化、心肌梗塞等疾病。喝水给血管洗澡，上班一族经常忙起来忘记喝水，这是不好的现象。水是身体的重要组成部分，水可以清醒身体，也是清洗血管的一大法宝。第一，喝水可以降低血液的粘度，减少血小板在血管壁上的停留，避免血栓的形成，从而拥有年轻干净的血管。第二，喝水可以加速身体的新陈代谢，减少血液内毒素的停留，使血管更健康。第三，喝水间接地促使上班一族运动。上班族很容易因为久坐而患上疾病，喝水多去厕所，走路的同时健康血管，而且喝水可以增强饱腹感，减少食物的摄入，避免肥胖和高血脂等疾病，从另一方面保护血管。睡眠给血管洗澡，睡眠是第一大长寿运动。充足的睡眠不仅仅可以拥有清醒的大脑，还可保护血管。第一，睡眠让血管放松。上班族在工作时，动脑和动手都需要血管不停地运输血液，血管处于紧张收缩状态，而失眠是人体血液流动稳定，血管从紧张中摆脱出来，血液流动更加畅通。第二，睡眠可以血液内毒素，睡眠是最佳的排毒时刻，可减少血液中毒素在血管壁上的沉着，保护血管不老化。第三，睡眠可以降低胆固醇，胆固醇是血管硬化的杀手，充足的睡眠降低胆固醇，避免血管壁内的垃圾沉淀。给血管洗个澡是年轻血管的开始，食物、运动、喝水、睡眠都是给血管洗澡的方式，不必花费太多的资金、太多的时间，从现在做起，您会拥有更年轻的身体。好的方法不要忘记发给您的家人看看，祝大家都拥有年轻的血管，健康的身体。